大家好，我是维修工小伟啊。今天抽个时间把我门市上面这个冰箱给修一下。这个已经坏的不能再用了啊，门已经关不上了。这个冰箱呢，压缩机啊、智能效果那些还是蛮好的，主要是连升太久了。看我这个门呢比较先进了，这一抬就下来了。这个冰箱呢，主要是固定这个冰箱的这个门座子这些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地方全部是坏掉了啊。而且下面这个门也是一样啊，这下面有个底座，这个底座已经锈蓝没有了。本来它之前好的时候是延伸出来一块，和这上面顶上这个是一样的，和顶上这个现在已经锈蓝没有了。今天呢去这个五金店买了几个这个荷叶啊，给它看一下能不能用最简单的方法、最省钱的方式，看看这个门装好之后能不能关严实了。不然的话又得换个新冰箱啊。如果大家要是有什么好的方法呢，也可以在评论区啊给我留言，大家也给我建议啊。咱们在这个位置啊，给它装上一个荷叶在上面。这个不用打孔啊，直接用那个自攻螺丝就可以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这上面这扇门啊，我就已经给它固定上了一个荷叶上面去了。开门试一下。正常开关啊。好，现在搞下面这个门也给它固定上。由于时间的关系啊，这两个荷叶都是直接拧螺丝就可以了啊。咱们稍微快进一下。下面这扇门的两个荷叶啊，咱们也给固定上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固定的时候呢，门一定要对齐啊。这个荷叶咱们就上好了。现在看一下这个门框，这个密封条能不能关严实？效果还是蛮好的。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，就是我上的那个荷叶啊。这上面这扇门呢就上了一个，因为它上面这个座子是好的，就将就用一下，就上一个荷叶就可以了。这密封效果还是蛮好的。下面这个是机动式的，这个密封效果也是挺好的。在下面这个就是固定的两个荷叶了，因为这个中间这个座子和下面那个两个都已经坏了啊，这里固定了一个。跟那个家里面那个室内门啊装那个荷叶差不多，固定了两个，密封效果还是蛮好的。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伟的视频呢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